球赛看到一半，两场都没看完。来观察。哦，差这么多。宝宝还不敢进来。不敢进来呀、不用看呢、叫好吧，哥哥让他慢慢来跟你玩，想。叫大哥哥来跟你玩，好不好？你要不要来做这个垫子，好好做。看这么大一个，这么大一个球哎、你看，啾，你看这么大一个球球，哇，好大一个，再来玩一个。也好久不见，对。对啊。宝宝你在罚站呢、哇，风人跟我说他现在也早睡早起。在干嘛？嗯？我配狗屎在干嘛？他一样上班啊，他早起打球啊。啊，他打球啊。嗯。啊。啊，秃头的真不敢相信，老了。那他那么爱漂亮，他能接受吗？没办法啊，小安他们有没有去？很那个啊，没有。哦。没有去。陈哥漂亮不是也蛮好的吗？同吧。认识没有那个。啊，Niki 这次回来好像没什么跟小安他们联络。不是啊。可以前卢西亚他们也算有一，不过卢西亚自己也爱去。每一次 Niki 回来就只有卢西亚陪。哦，对啊。愿意陪 Niki。爱去。是自己爱去。我讲的嘛，说是他从以前是都嘛说别人爱去，他是陪着去。对啊。吃习惯就好了。会不会冷？我不会啊，你看他还没有想好，他还在观察。对啊，我们这边有那个骑那个 pony。那是宝宝的小鞋啊！哎呀，妈妈错了。嗯。这个水机是这样子，我一直找错。我们这边有那个骑 pony。宝宝不摸别人的鞋子，是啊。嗯。下次来带他去骑。现在太小吧？不会啊，他那1岁到3岁以下就有了，1岁到3岁他是绕圈圈那个绑着，好像骑木马一样这样。是啊，好啊。就让这样子，他绑着这样绕圈圈的。然后3岁以上是走那个就是比较大圈的。做一次好像4块6块。不是哦，那很便宜。10分钟。在 KDM 里面做那个旋转木马有没有？嗯。做一次就要3块钱呢。那是真的马。旋转木马。我知道。它那个也是活的旋转马。对啊，当然。那有意思多啦。是那个 Niki，加上他女儿生日，他们几个就一起。嗯哼。哎，你说你们去骑那 pony，因为我之前常常骑车的时候经过有看到。嗯哼。我不晓得他可以那么小就可以骑。天气好，这样去玩。对啊。因为它里面还有那种什么羊啊，让你喂啊，干嘛的，啊，对啊。他跟我们家对面那个狗是好朋友。他丢球，然后那个就去咬下来，就从铁丝网下面吐出来给他，然后我们再把它抱起来，就在里面丢，它就吐出来。让它去喂羊。很乖啊。
很乖，但是手就很皮。都是这样子的，很多小孩子都这样。这就是表示说他太常都是待在家里面。对啊，待在家里待太久，有一阵子都没有出门。现在很多那个2、3岁就可以去上课啦。对啊。上去跟那个谁啊，嘟嘟啊，上那种英式教育。哦，是啊，哪一个学校？在散马那种。那他们也。这算是有问学的。有就是问学。你这么小就可以去吗？不是几岁？3岁啊，3岁是，对吧？基本上他们是几岁？2岁还是3岁吧？现在有啊，从弟他儿子才1岁多就上学了。对，那是看是上学还是只是 daycare 而已啊？他不是 daycare，他是真的好像上，就是去玩呐，那个这么小那还是上什么？就是去玩呐。你想太多了，你真的以为他们这样可以至少要会自己上厕所啊，还是什么那一种啊？教他上厕所啊，教他自己吃饭啊，还是什么？我不是很清楚。爸爸不把裙子掀起来啊！先摆那边啊。你的鞋子掉下来了，把它摆好。鞋子掉下来了一个，把它摆上去啊。哇，他怎么变这样子？怎么突然变得越来越避暑了？对啊。从弟他儿子第一次来是这样。对。从弟就是那个他生日有去啦。我球友啦。是吧？就生日的那个。就是那天生日说要找你们去，他没去。我让你说你只去了一下就走了。你说你去一下就走了。我也没有去一下就走，我们去就切完蛋糕就闪人啦。跑到朋友店里面去聊天。为什么你会在朋友店聊天，也不要在那里聊？那边没什么好聊的，因为又吵啊。对啊。因为小孩很多，然后有那边他们都玩，然后都是老莫，你知道吗？很吵。为什么都是老莫？然后音乐又放得很大声。为什么是老莫？Choco Cheese 里面几乎都是老莫。哦 ，Choco Cheese。Choco Cheese。要不要来妈妈这里？要不要来妈妈这里？妈妈抱抱好不好？妈妈抱抱吗？不过我们这几个球友们去给他那个热场一下，他这里也没几个人，没有人。是。然后是酒的那个香咪咪，好吧，亲亲，亲亲，亲亲了。电视在后面会呜。电视，哇，好像很好吃。什么题？看电视要去哪里，宝宝？